仰體玄天大聖者，北方任貴自靈神。金闕真靈應化身，無上將軍號真武。威容黑翼太陰君，列宿虛偽分獸氣。雙擎自電伏群魔，萬騎如雲威九地。紫袍金帶配神風，蒼龜巨蛇捧聖燭。六丁玉女左右隨，白煞將軍前後衛。消災降福不思議，歸命一心金鳳禮。爾時元始天尊於龍漢元年7月15日，於白境天宮上雲之殿安詳五雲之座，與36天帝、十極真人、無量飛天大神、金銅玉女侍衛左右，一時會同鼓動法音，天樂自響，大眾欣然咸聽。天尊說無上至真妙法，是時上元天宮東北方，大震七聲，天門忽開，下觀世界，乃有黑毒血光，穢雜之霧，幽幽冥冥，從人間東北方直上衝天，盤結不散。直上衝天，盤結不散，大眾咸驚，默然不敢以問。時會中有一真人，名曰妙行，身居天界。時會中有一真人，名曰妙行，威德兼備，諸天尊仰。月班而出，質簡長貴，上白天尊曰：況此境清淨，太陽道境，何得有此黑毒之氣，盤結而上？是何異因？謂曰：天尊自性為眾宣說，絕其疑慮。天尊告曰：汝等妙行，能為眾生發問事由，汝當伏坐正言安神，吾當為說。天尊曰：下元生未。下元生人，皆品清淨恩溫，真一之行，悉備36000神務。夫為其身，今以陰陽掃盡，劫運將終。魔鬼流行，順從邪道，不省本源，淺求愚福，昏迷沉亂，不忠不孝，不義不仁，好樂邪神，討製魔法。今為6天魔往所傷害，或老或少，或男或女，沒盡天年，還被相殺。本非死期，魂無可託，鬼毒流盛，死魂不散，怨怒上衝，盤結惡氣，汝當省之。於是妙行真人與諸大眾聞是説已，心大驚怖，即係會連妙行真人嚟。欲請天尊威光，暫降下方。天尊自己就有啊，妙行真人自己係好叻啊！欲請天尊威光，暫降下方，收除魔鬼，救度生人，拔濟幽魂，去離邪橫。大眾懷疑未敢，天尊告曰：不勞吾威神，
此去北方自有大神將，號曰真武，暴縱勇猛喺邊？極能降伏邪道，收斬妖魔。回嚟係收聲。真人上白天尊曰：不省此位神將，生居天界，修何道德，位於神將？天尊告曰：昔有正樂國王與善聖皇后，夢吞日光，各而有身。懷胎14個月，於開皇元年甲辰之歲。9公里，13分鐘。於開皇元年甲辰之歲3月建辰初3日午時，誕生於皇宮。生而神靈，長而勇猛，不統皇位，為法力神經，為務修行。輔助玉帝，誓斷天下妖魔，救護群品。日月於皇宮中發此誓願，父母不能禁制，遂捨家辭父母。入武當山中修道42年，功成果滿，白日登天。Rejected。玉帝聞其勇猛，斥鎮北方，統攝真武之位，以斷天下妖邪。真人上白天尊曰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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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如何得此神將，入於下方，修除魔鬼，救度群生，免遭橫死，日有所益，復原。大慈天尊遂其所請，天尊乃敕右侍玉童，持照真符一道，徑往北方，召其真武神將。其神蒙召，報領神眾，徑往天尊前長跪。神已奉玉帝敕命，委鎮北方。今日何緣得到慈顏，特蒙符召。天尊告曰：吾於上元宮中大會説法未得，仲有11分鐘。忽下方黑毒玄無，衝上天界。大眾咸驚，與兒往比，收斷妖魔，拔濟雲爽。真武神將，敬奉天尊教敕，乃披發閃足，達騰射八卦神龜，報領30萬神將。6丁6甲5雷神兵，巨虬獅子毒龍猛獸，前後遵從，齊到下方。7日之中，天下妖魔一時收斷，人鬼分離，冤魂解散。生人安泰，國土清平。真武神將與諸部眾，還歸上元宮中，朝見天尊曰：昨奉教命，往下方收斬妖魔，將持專力乃於7日之內，天下邪魔並皆清蕩。天尊曰：善哉，汝等妙行，得無勞負。於是真武神將，乃交綱步鬥，窺綱擊指，上坐天關，而作奏曰：仲有2公里。而作奏曰：去咗邊啊？而作奏曰：太陰化生，水位之精，虛偽上應，龜蛇合形，周行6合，威懾萬靈，無憂不測，無怨不成，劫中劫始，斬伏魔精，救護群品，家國咸寧。數中沒甲，妖氣流行，
上帝有戚唔顧綱領，淺陽正法當邪辟兵。花玉禮笑歇讚中興，敢有小鬼欲來現形。吳木一事五岳催傾，急急如律令。奉禮奏曰：太初太易，無象無形，莫知重濁，孰辨輕清。吾於混沌，分奇分明。天得以健，地得以寧，民得以養，物得以民，邪得以正，神得以靈。三才之內，萬類咸亨。太樸既散，仁義乃興。禮樂既作，奸邪施行。六義或失，四民有爭。上不寬恕，下不忠貞。邊個夠膽？或魔或鬼。上不寬恕，下不忠貞。或魔或鬼，或妖或精。試還荼毒，干擾生民。全家疾患，累歲官刑。財物耗散，骨肉伶仃。性命枉逝，災禍相迎。惠集之母，上達天庭。天尊有命。得啦。令予安平，有妖皆剪，無鬼不烹。瘟疫之利，束手伏英。鬼精滅喪，邪魔催傾。吾帝有10萬力士，5000萬兵。天上天下，從吾帝者生。拒吾帝者滅，奉吾帝者生。惡吾帝者辱，敬吾帝者榮。禮吾帝者壽，非吾帝者君。吾帝有此令，人鬼咸聽，急急如律令。又奏曰：北方玄天，渺渺神君，億千變化，玄武靈真，騰天倒地，驅雷奔雲，隊象千萬。佢叫做萬千喎，千萬定萬千？隊象千萬，掃蕩擾紛。雷公侍從，玉女將軍。鬼神降伏，龍虎潛奔。威震五岳，萬靈咸遵。冥中擊鼓，遊行乾坤。收捕逆鬼，破碎魔君。除邪扶正，道無常存。急急如律令，天尊告真無藥。自今後凡遇甲子庚申，每月3、7日，宜下人間，受人之召祭，察人之善惡，修學功過，年命長短，可依吾教，供養轉經。眾真來降，魔精消伏，斷滅不長。過去超生，久休息隊，健全獲慶，天下和平。爾時妙行真人與諸天帝，無量飛天神王，真仙大眾，聞說莫不歡喜踴躍，一時作禮，讚歎功德。我等今日蒙大法利益，請於人世救護眾生，今得免三災患難。各各受持，稽首奉行，真武神像，再奉天尊敕，永鎮北方。奉持而退，至心歸命禮。混元6天，傳法教主，修真悟道，濟度群迷。普為眾生，消除災障。82化，三教祖師，大慈大悲，救苦救難。三元都總管，九天遊逆使。左天罡北極，右援大將軍。震天助順，真武靈英。福德顯慶，仁慈正烈。設運真君，自世福神。玉虛師上，玄天上帝，今決化身，蕩魔天尊。咁啱得咁巧，老子是最大，係。